今天打算去医院看一趟病，因为已经一直咳嗽好几天了，一直都没有好。我也挺担心的。我好担心自己被隔离呀。所以我其实包包里还把所有我觉得可能会隔离的时候我需要用到的东西带上，不然别人可能也很难去我家帮忙拿东西吧。哎呀，操心。其实最主要是周一要去春风工厂，那如果真的得了什么毛病，过去不是把春风工厂都给堵倒了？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小渣渣，我还是去医院拍个 CT 确认一下，比较放心。华山医院，现在可以去看。啊，对，去。哦，谢谢。哇，这是一个中国红十字会的帐篷吗？等候区。先问一下。你好，问一下，没有发热，但是有持续咳嗽，应该是隔壁的。排个队吧，我。那个就是咳嗽有咳5、6天，持续在咳嗽，但是一直没有发烧的症状。然后前段时间没有出过上海，但是在上海市内有外出活动过。先量个体温。OK。湿困啊、气促啊、喘不上气这种。胸闷有一些。胸闷有的啊。对的。喉咙痛啊？不太痛。喂。那。腹泻没有啊？没有。活鸡、活猪、活鸭都没接触过。没有。家里量过体温吗？家里量过的，就咳嗽这几天天天量，但是体温没有见异常，没有。你需要去验个血什么之类的。对呀。OK。一下这边有你的名字。好。这个1看到了，1号是刚好。刚好。好的。谢谢啊。你量过体温了吗？量过，在那边量过。啊？旁边量过，发热以前还要再量过。量一下。好了，到了，窗口缴费。OK。噔，前面还有8号，应该还好。其实急诊室的人也不是很多。华山医院的老客户了，噼里啪啦，其实全是华山。仔细看看这个预检表。发病前14天曾有武汉市其周边什么什么居住史没有，曾接触过武汉的没有，发热期没有，居住小区内没有，然后发热体温就有点高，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之前没甩下去的原因。等喽。那医院也不是全部都戴标准口罩了，看那个阿姨叔叔还戴的是棉布口罩，这样真的不安全吧？可能也是买不到的。我觉得医院这样还蛮容易发生交叉感染的，有点担心。喉咙痛啊？不太痛。有觉得胸口闷啊？有。觉得气透不过来啊？不是很严重，但是有轻微胸闷的感觉。胸痛有吗？没有。心慌有吗？没有。没有啊。然后现在是给我开了个胸部 CT 扫描，还有验血。suppose 应该是要先来交费。你好，刚刚开了那个 CT 跟验血。请您付款0元，收银0元，找领取人。医保都保掉了耶，那还蛮好，1分钱都不用付了。C 反应蛋白测定 X 线，最下面那个是 CT， 前2个应该是验血。去验血了，准备验血了，挨扎。
现在去找2号楼拍 CT， 一直有咳嗽，真的好烦人啊！哦，拍 CT 在这里吗？拍 CT 这个地方没有人哎，哪里啊 ？CT 这边是真的没有人。何？我应该问一下谁啊？哦，在这边。哎，这怎么关掉了 CT？拍这条视频的时候，还是今年的3月1号。那时候，上海每天都还陆陆续续的有新增病例。说实话，对于去医院这件事，我其实还蛮害怕的，怕自己万一真的查出来是阳性，怕被隔离，怕传染身边的人，也怕本来没什么，却又在医院被传染上。但真的到了医院的时候，医生们很淡定的态度，反而给了我一种奇妙的安慰感。我都全程懵逼的按着流程验了血，拍了 CT， 又去找医生看报告，结果医生小姐姐只给我开了瓶咳嗽药水，还很嫌弃的说：“你这就是个咽炎嘛。”我继续懵逼的出了医院，低头一算，才发现自己总共只花了急诊挂号的6块钱，200块的 CT， 50块的验血，28块的药费，社保居然全部都给我报销了。这可能是我今年做过最无聊、最没有看点也没有笑点的一个 vlog， 但这也是我最想记录的时刻。尤其是对比现在国外疫情严重，没有办法做新冠病毒检测，治疗医药费还要自付，就觉得能拥有现在的一切真的很幸福。因为这样一如往常的平和安宁，此刻显得尤为珍贵。你要知道，这来源于比我们更害怕病毒，却必须要冲在第一线的医生护士，来源于24小时戴着口罩在门岗外寒风中驻守的保安和志愿者，甚至也来源于那些你看不见却永远不能暂停的岗位，凌晨5点的清洁工，随时待命的警察和消防员，让你有干净水喝，有稳定电用，甚至有手机信号刷 B 站吐槽你不能出家门的厂区工人。知恩惜福是很重要的事，在大难面前更是如此。